哎，当时你咋不喊他呢？你要喊他去，他跑不了了。哎，大半夜的，就是喊你也听不见。再说了，我都给他堵到羊圈了，我想给他来个瓮中捉鳖的，谁防他比兔子跑的都快。别跟人喷呢，还瓮中捉鳖的，闻了一辈子鹰了，叫鹰又叨住你啊！哎呀，我不是不想给杨大哥找麻烦吗？要不然我追上去，我一会儿都给他撂倒了。哎，大意失荆州啊！妥了，啥也甭说了，叫人没事儿。明儿我赶紧弄个监控装上，看弄着多吓人吧。中啊，我明天就去联系，赶紧弄那个监控装上。兄弟，你是哪？你听家挺歇了，那咱弄去下地里，跟那拉绳热捞回来去。杨大哥，我也去。咦，你去啥了？头上带着伤了，你好好搁家歇吧。哎呀，这没事，这个那几年，这都算皮毛。好了，你有功呢，我给他一会儿下地去。俺回来的晚的时候了，你跟他杨贵贵认认。那中啊，兄弟，你搁家歇吧。俺黑楼要回来的晚了，你叫杨伟伟头了。啊，中。多亏杨大哥这几天收留我。本来我打算给他帮忙干点啥，结果又给杨大哥惹了这么大的麻烦，我不能白吃白喝呀！不行，我还是走吧。不对呀，这聪聪马上都能回来，俺俩都能见面了。我要是走了，我咋见聪聪啊？还不对。再说了，就我这个样子，现在让聪聪看见，他会能认我？不行，我不能让聪聪看到我这个样子。我还是先走吧，过2天我再来。回去吧，回去。